好想见他呀。不行，你不能去，你会伤害他的。那见的时候离他远一点不就好了吗？不行，你没有那个自控能力。那不见他总要先跟他说一声吧。不用，百合已经去了。小狐狸，你怎么自己跑到这儿来了？到处乱跑，真不让人省心。怎么总能梦见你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那当然了，你是那个小狐狸，我怎么会不认识？师母完了，你来这儿干什么？你明明是想见我的，为什么不去找我？我不能去找你，我会伤害你的。你别瞒着我了，我都知道了。南宫一夕，虽然我喜欢你，但是我不能仗着喜欢你的名义去伤害你。你哪来的自信跟我说这些话？能不能不要听风就是雨？能不能不要相信别人的话？南宫一夕，我们还是不要再见面了。醒醒！